超商门口拉起长长封锁线，上门的客人被挡在外面，不得其门而入，只好无奈离开。就在马路对面人行道，大批民警拉起封锁线，不让人靠近。地上还有斑斑血迹。原来10号清晨5点半左右，新竹竹北这间超商旁有民众发现店员倒卧路边，胸口还插了一把刀子，吓得赶紧报警。他在这边坐多久了？不知道。连同事也不晓得怎么会发生意外。在超商担任大夜班的36岁詹姓店员，10号凌晨4点半左右拿了一把红色厨师刀走出店外，一小时后被人发现他倒卧超商对面马路，而原本他手上的刀插在左胸下缘，长达20公分的刀插入胸口，等救护人员赶到现场时，早就没有生命迹象。调阅周遭的监视器，目前也没有发现有第三人行经该路段的情况，目前不排除有自杀的可能。没有想到国庆日一大早居然有超商店员倒卧路边身亡，吓坏了附近民众。而警方调阅监视器后发现，意外发生前后都没有其他的人车经过，加上查出死者因为投资失利欠下100万的债务，疑似因为经济压力想不开才会走上不归路。现在警方也要进一步追查命案发生的详细原因。记者何孟谦、廖宇智新竹报道。